敢相信空空的手如何抓一个光点呢？可以从左耳进右耳出，放进嘴巴，从肚子拿出来，放在手里还可以消失。接下来我教给大家这个魔术呢，要用到这个魔术拇指灯，两个大拇指戴好就可以表演了。我们只需要用食指按一下大拇指就会亮，这边也是一样啊。所以整个魔术就是用这个道具可以瞬间转移，非常好玩，而且可以从嘴巴出来放出，也可以变消失。你学会了吗？